携手出线，当然也在看陈梦后面的比赛了，先看本场比赛。所以说这次的这个地表最强十二轮已经是两人晋级。直通赛中他是四个出线的人之一啊，两名男选手之一，所以说也是在自己的家门口作战。反手的进攻速也更快一些，再攻，好球！连续的拿分，好球！的赛程中，应该说林高远的表现还是非常不错，在国际大赛中几个重要的来先一个擦网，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，再攻，再拿一分，九比四，再拿一分，好球，骗下周凯这个罚球，好球，来又一个运气球，这样的周凯，好球，错的领先优势，然后再攻，再攻，好球，好球，又是一个，对手腕的手感的要求是很高的啊。这个林高远今天的表现都一般，再拉，好球，啊，周凯，这个时候再攻，好球，连拿，再拉。凯又领先一分了，小球拿吃的优势并没有打出来，看一下啊，这一次不错，反手这一次拉，好球，吃了一个，好球，
哎，好球啊！这没打死，再打好球，判断能否判断清楚？直接拉，哎，应该说都是很艰难，很艰难。反手看一下，正手攻，好球，林高远。今天的局面来说。 强攻还是没有打死，盘下啊，这个球，再来好球，4分，啊，现在5-9落后，好球，摆短之后，林高远，可惜呀，林高远今天失。